今天我们给大家带来的是来自 Gibson 的 SJ200 Pala Custom。首先，它是2016年11月份的限量版，全球呢是限量65只。那么 Pala 的意思呢，就是等比例的缩小。那么这个琴，它的这个琴头到琴尾的距离呢，差不多是在98厘米，合成英寸呢，差不多在38英寸。那么在非常关键的数据，它的这个 scale， 它的有效弦长呢是628，在 Gibson 里面定位叫 short scale。在 Gibson 里面的，比如说 J45 系列或者是蜂鸟系列，其实它们都是62.8厘米。那么来介绍一下这个琴的配置。首先，它的面板呢采用的是 Sitka Spruce 西提卡的云杉单板，背侧板呢采用的是 Flaming Maple 火焰纹的枫木。琴颈呢同样是一体式的对拼，我们可以看到中间有一个嵌线玫瑰纹，两个对拼的这个火焰枫木的这个琴颈。它的指板采用的是Rosewood 玫瑰琴码呢是 Rosewood 玫瑰，经典的 Gibson ESCO 200的蒲公英的红灰色的护板，全琴呢采用的是亮光的硝基油漆。 Dove's Intel 这个燕尾式的琴颈的连接。卷弦器方面采用的是金色的 Groova Mini， 小的 Mini 的 Groova。 我们可以看到这个琴，如果从侧面看，它的箱体厚度呢还是非常厚的。如何让它的声音变大一点，那么厚的箱体显得非常必要，它的最宽处呢达到了12.5厘米左右。那么指板上镶嵌呢是皇冠型的这个母贝的镶嵌。上弦枕的宽度，它的 nut 是 1.725英寸，43.8毫米左右。上弦枕 nut 和下弦枕 settle 呢都是采用的 Tusk 的材质。拾音器呢采用的是 LR Bags VTC 的拾音器，一颗呢是音量，一颗呢是音调。38英寸的 ESCO 200 Pala 和42英寸的 ESCO 200标准版，他们的声音呢肯定是有所不同。那么现在就让我们来听一下这只非常可爱的 ESCO 200 Pala 的声音吧。